今天过生日的人，祝你生日快乐。你会在听故事中掌握语言本领。猫打呼噜旅馆。河马经理和浣熊小姐忙着接待客人，大伙儿坐在旅馆的大厅里，等候着浣熊小姐给他们安排房间。旅途太劳累了，没过一会儿，大伙儿开始打起瞌睡来。漂亮的松鼠小姐头朝前一冲一颠的，犀牛太太倚着墙睡得很沉，两只小白兔头靠在一起也睡着了。最有趣的是猫女士，她一合眼就打起呼噜来了，呼噜呼噜，那声音把大伙儿都惊醒了。松鼠小姐吃了一惊，她说只有老爷爷才会打呼噜，怎么女士也打起呼噜来了呢？獾太太也奇怪地说，女士的呼噜打得这么响，我也是头一回听到。浣熊小姐开始分房间了。松鼠小姐第一个喊叫起来，我不愿意和猫女士一起住，她的呼噜会闹得我整夜睡不着的。两只小兔子也摇头说，我们不想和猫女士住在一起，听见她的呼噜，我们还以为是老虎来了呢。獾先生和獾太太也说，我们喜欢安静，不喜欢别人来惊扰，请把猫女士分得离我们远一点儿。只有犀牛太太说，猫打呼噜挺平常的事儿，就让我和猫女士一起住吧。第二天，天蒙蒙亮，旅馆的大厅里热闹起来。松鼠小姐哭哭啼啼的，她的小脚趾头上包着纱布。原来松鼠小姐爱漂亮，她的脚趾上都涂着香喷喷的红色指甲油。有一只老鼠以为那是一块糖，就使劲地咬了一口，咬掉了松鼠小姐的小半截脚趾头。两只小兔子呢，无精打采地说，我们一晚上都没睡着，老鼠们在我们的房间开联欢会。獾太太皱着眉头说，我们带来的干粮让老鼠给掏光了，獾先生的西装也被老鼠咬了一个洞。只有犀牛太太精神最好，她说，哎呀，我睡得好极了。我这才知道，猫女士白天睡觉打呼噜，晚上她一晚都没睡，忙着捉老鼠呢。房间里静悄悄的，我睡得可香甜了。大伙儿问，猫女士呢？现在在哪里？犀牛太太说，这不，我起来了，她开始睡着打呼噜了。呼噜呼噜，她睡得真香，可这对我一点影响也没有。大伙儿非常羡慕犀牛太太。第二天晚上，猫女士成了贵客。上半夜，她在松鼠小姐和小白兔的房间里。下半夜呢，她守候在獾先生和獾太太的房间里。这一夜，她一共带住了28只老鼠。整个旅馆里的客人们都睡得那么香甜。由于昨天晚上大家都没睡好，这一夜连河马经理和浣熊小姐一起，大家都打起了呼噜。呼噜呼噜，那声音真好听。猫女士捉完了老鼠，在旅馆的尖房顶上休息，她侧耳细听，周围安静极了。在月亮和星星的照耀下，整座旅馆像一头蹲伏在黑夜里的巨兽，在一下一下地打着呼噜。呼噜呼噜，整座旅馆睡得熟极了，舒服极了。第二天，当大伙吃过早饭，在森林里散步时，猫女士呢？她正在房间里睡觉，该轮到她打呼噜了。河马经理和浣熊小姐非常感谢猫女士帮他们除掉了一直让他们头痛的鼠害。他们俩非常欢迎猫女士常来这里住，他们愿意为猫女士提供最好的房间和最周到的服务。河马经理征得猫女士的同意，把旅馆的名字改成猫打呼噜旅馆。远近的客人们都喜欢来住这家有名的旅馆，因为这里最安静、最干净。至于老鼠呢，
躲得远远的，因为他们知道这座旅馆名叫猫打呼噜旅馆。谢谢你的收听，记得帮我加我的频道，还有点赞哦。下次见。